咋了？不是，你重来。Hello， 大家好，我是朱小萌 Conny。嗨，大家好，我是王大猫康伞思。我们又和大家见面了，这一期我们跟大家分享一下七八月购物分享。那我们现在废话不多说，开始吧。首先给大家看一下，这是王大猫最近喜欢的一朵小花，菊花。然后呢，这个花瓶很好看，主要是因为这个菊花代表权志龙，这是她的最爱啊。再加上她老公最近要退伍了，所以说她就想说每天都看着菊花来数日，然后放在这边大家一起都能看到。好的，嗯，然后首先呢，我给大家介绍一款啊洗手液，它的牌子是 Rita W， 啊，应该能看得清。对，它是一应该是一个日本牌子，我也不确定。然后我是洗手液和香片一起买的，它的名字叫 Evelyn， 主要的它有前调、中调和后调嘛，跟香水差不多。是它是一款有香水味道的，洗手液，它的前调是香槟味道，然后中调是 Jasmine， 是茉莉花，然后它的后调的话是莓果和麝香，所以说我觉得就特别好，就是总体上。就是总体上闻的话，你就会有一股那个茉莉，茉莉混那个莓果的那个香味，就是还挺清爽的。其实，用这个洗手，我现在基本上都用这款洗手液，是因为之前我用的是那款 Barredo 的那个，也是那个香水洗手液，但是那个哇，那个质地特别粘稠，就是。就你洗完就感觉那个手是没有洗干净了，还要再冲好几遍。但是用这个洗手液的话，比如说我们女生就是平时化妆手上到处都是，但是你这时候比如说要戴个隐形眼镜，或者你又想干别的事情，你用这个洗手液，我觉得它里面是那个有油的，因为油的话很可以溶解那个彩妆品，就一洗完那个手立马瞬间就很清爽，就你不用再冲很多次，所以我觉得这个还挺方便的。我觉得这个用完的话我会一直回购。然后对于这个香片呢，其实我是买了两个，还有另外一个是和那个 Fragment 合作的，是一个红色的。那个的话香味跟这个不太一样吧，那个有点像就是天然的茶香感觉。对，反正现在的话我用的还蛮好的，大概是一个月左右，然后我觉得就是它是持续放香的，就是到现在的话我车里还是很香，所以还是很期待这个味道，因为每天我洗完手被自己的手迷得不得了，都想吃掉，所以说这个挂在车里我会非常喜欢。下一个是我买了一个这个肯定大家都看腻了吧，是那个欧阳娜娜讲的那个她的那个水杯。他说那个一分享完那个小红书和就是到处都是，每个人都要有一个这个。最重点是也是跟他学的，是在水杯上挂一个这个玩偶。我给你们看，仔细看一下这只丑的比卡丘，就是丑萌丑萌了。我就觉得我的那个萌点特别奇怪，我就很喜欢这种丑萌丑萌的东西。然后这个是我们在那个 Capital Square， 就是悉尼 Capital Square 抓娃娃机那个里面抓的，我当时一眼相中了这个，我说你必须给我抓到。后来，抓了好几次，最后终于抓到，就很开心。就这两个颜色戴在一起就很可爱。我觉得我没有买那个欧阳娜娜的粉色，是因为我觉得我整个人的那个气质好像根本跟粉色不符，不搭边，跟粉色不符。第二样东西是一个这个的话。是我 Pamela Grace 那个他家的那个官网有一个 summer sale， 是打85折，是全网打85折。然后我当时因为之前一直在观望嘛，因为价格确实有点高，一盘200多还是300多，忘了。然后这次打折我就自己收了一盘，然后我现在还没拆，就跟大家一起拆一下。其实在我看来呢，这个呢。我觉得跟其他的眼影盘颜色差不多，就是直男审美，就是一个女生一辈子要有200多个眼影盘，然后一直用一直用一直用，就是之后你不懂之后你不懂快，我已经迫不及待。它这个它是用一个这个纸质就很有质感的一个这个包装，然后封住的这个盒子，然后你打开这个盒子
就是一如既往他家很有质感的一个盒子，它还挺有分量的，比一般的那个眼影盘要重，像个大金块一样，对，闪闪，就有点像棺材。然后这边是一个就是特别浮夸的金色的，上面有什么 logo 之类的。我买的是那个 Mothership 三，好像是 Mothership 三，偏紫色的，就我买的那个颜色还挺非主流的，因为他家那个火的好像是那盘那个红棕色的，但我没买，是因为我觉得我其实眼影盘已经够多了，然后我选了一个就一直想买一个紫色的那个眼影，所以买了这一盘。然后那个试色的话就不给大家试了，就是我也不是一个专业的一个美妆博主，然后主要是给大家分享一下这个。他家的那个粉质的话真的没话说，有兴趣的那个小伙伴可以就是买一下，然后他家的那个口红那个质地什么的都很不错，唯一的缺点就是贵。唯一的缺点就是贵，除了贵其他没有任何缺点。八月份的话我买了那个三款那个项链，最近比较迷那个首饰。重点来了，我觉得一个好的那个销售很重要很重要，像那个 Margie 那个店里很有 feel 的一个姐姐，然后我就看，当时是看了一个这个项链，其实当时我就只想看看，然后她直接说你要不要试试啊什么的，然后我当时想那我就试试吧。这个是一个星座的，我是狮子座，然后当时这个狮子座好像就剩一个了。这个是那个最近还挺火的吧，我是买了之后才知道的，也是那个小姐姐跟我说的，是那个 BLACKPINK Jennie 啊 Lisa 好像都带了，然后他们还带了那个字母的，我那个 capital 是 C， 然后卖光了，好，就是热门的那个字母都卖光了，然后我就选了一个他的那个名字的那个 T， 对，然后这样子迭代就特别好看。还有一个是这个，是一个爱心，就很可爱，当时也是那个小姐姐给我介绍的，店里就剩这一款了，问我要不要试，然后我就寻思试一下，然后就是这么可以可短可长，然后你可以这样歪着戴，就特别好看，我当时一口气买了三个，我觉得我也是疯了吧。就是 Margie 的那个首饰，这最近他家还挺专注于首饰这一块的，然后性价比很高，这三款加起来的话好像是400多，反正还挺喜欢的这三个。然后首饰的话就介绍到这里。我这个月呢，就是捡了点漏，漏了点东西。对，他又捡漏了。对，他又捡漏了。啊，捡漏大户，下次叫专门给他开一期。就是教大家怎么捡漏。其实我一直特别喜欢一个美国的牌子，就是说它在日本也有店，我在日本看过，然后它就是叫，它名字叫 NOH， 对。那个品牌信息的话，会打，大家请看那个信息栏，就是点开，我们会把一些那个信息什么的都会写在上面，如果大家感兴趣的话可以点。就像第一期我说过我特别喜欢戴渔夫帽一样，对，这次又买了个渔夫帽，但是这个特别可爱，就是说你看它前面这个设计全都是不同的 design， 就是你看前面它是条鱼，然后边上就有一些小的字，然后最前面的话是它的品牌，反正这整个帽型是比较好看的，因为它是比较松垮的，就是戴上去就不是特别板嘛，就是你看它可以有一种这种就是褶皱的这种边，你可以自己随便怎么凹，我觉得你我给你们试戴一下看一下，哇，真的很好看，就差不多是这种感觉，你可以就是感觉每天戴了一个新的，你可以对把它这样转，然后你也可以戴这边，用这边戴起来，对，就还挺好看。我给大家试一下，又开始对比你头的大小，对，你看戴不进去，真的戴不进去，浮在上面，太丑了，给你吧。反正我还挺喜欢这个帽子的，这个帽子原价的话大概是58这样嘛，
然后打完折的话就很便宜了。但是它要有邮费的，因为它是美国的网站，所以说是美元。嗯，但是因为他太喜欢了，所以邮费这部分他认套。反正我记得这个大概打完折40多块钱吧，但是是美元，合过来澳元也就是60块钱左右。但是真的很好看，哇，你把那汇率都记在心上了？也没有，可以，因为他们家的质量特别好。因为我同时还有另外买了一件卫衣，一会儿给大家介绍一下。嗯，他其实主要是为了买这看到这双鞋，但是。你懂的，水瓶座就是一个勤俭持家的一个好代表。他买了这双鞋，但是好像当时是运费吗？对，因为300块钱才包邮，对对对，所以说我为了买这个鞋，才凑的那个 Rita W 的那个洗手液。对，因为我就是他想买那个香水，就是洗手液，也是有一段时间了吧，但是一直就没下手。然后正好这次为了拼牛，所以才买了那个。不过试了一下，真的那个香水还不错。然后看一下这个鞋。我给大家看一下这个小细节，它主要是在这一脚，这样。对，鞋帮这块特别好看，它是Massa Margiela 的一双鞋，就是一双帆布鞋吧。其实它跟匡威差不多，但是我觉得它比匡威好，就好在它的细节做得特别好。就是它的后边这个的话是完美，会包住一些脚踝，反正显瘦吧。因为我的腿真的是很胖，所以说真的是很粗，所以一双能显脚踝瘦的鞋我是特别的喜爱。然后再加上它的这个鞋舌很好看，对，它的那个鞋舌真的好看，是那个 MM6 很经典的一个这个数字的那个图案。因为我还没有穿，所以说，但是我有试穿了一下，它这衣服很好配鞋的，所以说我觉得以后它会成为我的第二最爱吧。反正无论怎样吧，和 Massa Margiela 的东西我都非常的爱。最近大家也知道我很那个迷那个欧阳娜娜，特别喜欢，我觉得她安利真的很会安利。然后她，大家都知道她是一个那个匡威女孩，然后我之前不怎么买匡威吧，我觉得就是穿着那个有点难受。但是成了那个欧阳娜娜的粉丝的话，我觉得不买一两双匡威真的是对不起这个粉丝的那个头号。然后我第一双是，我是在那个ASOS 下的单，买了两双，一双是这个黑色。我觉得当时我买这个原因是因为很多联名的款都卖光了，然后我又不想买那种最基本的，比如说黑白啦或者白色藏蓝色，然后我就当时看中了一个这个，它这个字母，它的鞋头处理还挺好的，就是很好看，对，看起来就是很 fashion。 对，然后就是没有像之前那个基本款那么单调，我觉得搭配的话，配那种就是碎花的裙子，或者就很简单的那种窄脚的那个 skinny 的那个牛仔裤都非常棒。然后第二双是个故事来着，这双鞋其实是我为自己挑的，因为我觉得它很适合我，是一个他很喜欢蓝色，对，是个奶白色的这个界面，然后这个配着蓝色的那个鸡皮，我觉得超好看。然后它的鞋底全都是星星，当时我下单的时候，我记得我是下对我的号了，是3940的，但是呢，为什么它邮过来却是、这个、变成了我的？哎。就是不给你这个机会，当时他还问我要不要，我当时就翻了一个白眼，就这样，翻了一个白眼。我觉得这个的话，我看着我觉得一般，我觉得符合我的气质，但是一拿到手，哇，真的就是我的，我很喜欢这双鞋。就不知道为什么我下单是3940的，为什么邮过来却是3637的？可能是那个 Kids 款嘛。这双的话是打折是84澳元，然后这双黑的话是120。然后我觉得这双真的是又便宜又好看又实惠，但是你并没有，而且这双很轻很轻。然后搭配方面的话，有时间我可以给大家看。哎，别介绍了，反正都不是我的了。我觉得今年那个必须要收每个人最起码要收一两双那个马丁鞋吧，可能我觉得也是因为欧阳娜娜引领的这个风潮。然后我第一双我是入了一个这个 不太会念，这个是一双白色的那个帆布的马丁鞋，这个牌子
我觉得买黑色的人比较多，因为沙咪咪带火了一双那个黑色是皮的，但是我没买那个，因为我想要一双这个白色的，然后这个红鞋带的这一款。然后当时我是因为你懂吗，跟水瓶座在一起就是一个重点，就是要找便宜的。然后我当时利用了我强大的那个搜索功能，我就找了一个那个网站，是一个北欧的网站吧，我具体的是忘了。然后当时这一双原价发费上面都要800多，然后那个网站的那个价格打完折是380多。哇，我当时觉得这也太便宜了吧，就是不买简直对不起自己，然后立马买了。然后一打开那个盒子，鞋盒和那个防尘袋什么的都特别好看，细节做得很好。对，细节做得很好。这双鞋穿上之后就会感觉腿很长，腿很细。对对，腿很长很细，再加上它这个防水台的话建的虽然很高，但穿起来并不是那种看起来就是说你穿了非常高的跟儿，就是你整个脚踩在里边感觉还是很实的。但是说总体看起来的话，感觉你会比原来多那么个3到4厘米，所以说它瞬间就到了，对，所以它瞬间身高就到了1.68米这样。对，就瞬间变成一个很大只的王大猫。然后而且它的这个就是这个鞋口的话不包腿，就不会把，如果你的那个小腿肚很就是不是很细的话，就完全不用担心，所以我很推荐这双。如果大家有兴趣的话可以去捡个漏。对对对。第二双是袜，这 Dr. Martin 的 Dr. Martin。 然后这个我当时其实是想买那个欧阳娜娜和那款，就是他说他家里着火了必须带的那双。然后他那双是 Dr. Martin 和那个 Vanment 合作的那款，那个肯定是早就没了，但是我还是特别不死心，就又去查，果然是都所有网站都 sold out。 然后我又看了那个小红书，我发就是里面有一个博主分享了一双这个，说跟欧阳娜娜那双很像，因为它是没有鞋带款的，是欧阳娜娜那款是10孔，这个好像是8孔吧。然后就跟那双很像很像，除了没有这个那个合作款的那个 Vetman 的那个字之外的话，其他的都很像。我也是太想买这双鞋了，当时那个 Dr. Martin 的那个官网好像只剩下很大的码，都是男码了。这双是39的。39的，对，我不知道是男码39还是女码39。我当时就不顾一切，我说我就要这双鞋，我不管它就是适不适合我的脚，我其实是36的脚，就我不管它适不适合我的那个脚，我都要买一双，就是太喜欢了。就是其实大家不用怕就是买这种大码的鞋子，我教大家一个技巧吧，就是如果你平时身高可能不够那么高，或者你想腿变长，你可以试着买一些头比较大的，然后稍微比自己大个1-2码的鞋，会显得你整个人会高很多。就你一下子从，比如说我1.64米，一下子感觉冲到1.68米、1.69米这样了。然后而且会显得你腿，因为它又是一个黑色嘛，然后你穿一个黑色紧身裤，会把你整个腿拉得特别长。所以这是我教给大家的一个技巧，可以就是大家拿小本子都记起来。7、8月购物分享我们就录完了啊，希望大家喜欢的可以去自行种草的可以去看一下有没有便宜可以捡啊，希望大家会喜欢，也希望大家能够订阅留言踊跃一点，然后并且介绍给身边的朋友，如果你也喜欢的话。那我们这期就结束啦，下期见，下期见，拜拜。